候了吗？燕燕，过去那么多年里，我无数次幻想过，就像现在这样，守在你身边，能够护你周全，我就已经心满意足了。我害怕，我刚刚才意识到，我真的很害怕失去你。你我当年远断燕云台，可我对你的心却从不曾改变过。我再也不会离开你了，我愿陪你度过余生的每一日，你也再不会失去我了。我不但不要再失去你，我还要光明正大地跟你在一起。我萧楚无愧于先帝，无愧于大辽百姓。我要为自己活一次，从此以后我不愿再负。这些年来我一步一步地退让，可他们却从未收手。无论你我多么光明磊落，他们依旧会找到借口来罗织罪名。燕燕，你可知人言可畏？既然横竖他们都要否定，那你我是否在一起又有何关系？你管我管有何不可？我要我们两个光明正大地站在众人面前。好不好看啊？谁望风中荏苒日月？谁醉将远山小影？是啊，好像是这样。
这下。